微微的在动，有吧？对，你看他很放松的样子，然后大家都放松的听。好，然后这个环，因为今天 Open Design 是 WTM，就是这个牌子上写 Women Tech Makers，然后Women Tech Makers 是其中一个 Google 非营利组织。然后，Google 有另外一个非营利组织叫 GDG，那他们的议程在3楼。那 Women Tech Makers 呢，其实可以办的活动很广泛，比如说我们也可以讲真的很专门技术性，也可以到设计，甚至到心灵鸡汤都可以。所以呢，就是今天 Open Design 主要整天都是由 Women Tech Makers 来 own。那讲者我们找了很多人，大家可以下载，看外面的议程，或者是外面有 QR code，也可以扫一下今天整个的议程。那 Google 呢，其实一直在强调，不管是对内部还是对外，我们在办活动的时候都一直在宣传 DEI 的文化。那很简单，就是多元、平等还有共融。那大家来自不同的背景，然后不同的观念、不同的家庭，我们的认知也不太会一样。所以，如果等一下有要发言，或者是有什么状况的话，可以大家学习怎么样互相交流，或者是互相交朋友，体会他就是感受他要讲的内容，然后用一个比较正向的表达方式回应对方，可以吗？所以呢，今天整个 Open Design 的活动会，我们都会达到一个共识，大家应该。就是这是一个安全的环境，那所以这边就是要大家尽可能去，就是有礼貌性的回答人家的问题，或是跟人家交朋友，然后尊重对方彼此，可以吗？然后好好玩，好。是这样，然后呢，我是 Eva，也可以叫我小华。那我自己本身，在 UX 领域大概有10年以上，不是大概是10年以上，就是早期在台湾，早期台湾才刚飞入 UX，导入 UX 还有 UI 概念的时候，大概2010年、2011年左右，我其实从那时候刚好。学成归国，所以刚好搭上了台湾正在做这一件事情。那大家我不知道，大家是都是被设计背景吗？是吗？可以啊，是设计背景举手。前端都可以啊，你觉得你自己是，你自己认定认知认认同，对，自我认同，我们没有。对，工程师举手。哦，工程师有福了！我等一下有一个工商报道，就是有人要找工程师，职 缺。哦，然后我曾经就是，我也是曾经先，我是先待过，也是工程领域、工程背景的。然后后来其实后来觉得，为什么那个我们家的行销很烂、很弱？就是为什么网站很难设计，或是 App 很难设计，或是觉得设计的不太好，所以后来就因为这个原因，所以我就出国念书了。然后因缘巧合机会下就碰到这个话题。然后我同时也是GDG 台北，我刚刚讲 Google Developer Groups 的 Organizer。哦，我们今天有另外一轨专门讲 Google 技术，也在3楼。然后我自己是 WTM 的成员 Ambassador，所以最近也因为 Open Design 才刚刚热门，就是整个国际上也才第3年，所以就觉得说，好像可以做一些对于 Open Design 做一些事情，所以就来就是有这个议程 Open Design。好，感谢大家今天来参与。然后我们今天来，我想要讲的是。其实我想要，今天这个主题其实是我想要邀请大家一起来参加，来先了解知道什么是 Open Design 之后，如果有兴趣，其实是可以一起来看要怎么去做一些对开源
然后有有影响力的事情，就是开源。因为其实开源大家的认知都是停留在好像是工程领域才觉得说好像今天写code啊，比如说像大家最了解就是 GitHub， 应该都有听过吧。但我自己切身实际去用的时候，我发现我已经跳脱了工程师思维，是基本上我不太会用了。其实我蛮想要 redesign 整个东西，但我觉得那真的困难度有点大。因为其实在座的我自己操作的时候，我自己都觉得痛苦指数比较高。但其实因为它也是 open design， 它也是属于 open source 的一环，所以其实蛮多就是大家工程师范畴领域的人，其实他们都会用。如果你对开源有想要贡献的话，想要做一些影响力的话，通常大家都会使用的。等一下会大概提一下，看一下界面。好，那其实开源在座的人，我想要知道，就是你们大家有多少对开源有认识？就是大家应该，大家如果是先知道了 ChatGPT 之后 ，OpenAI 才知道有开源设计的举手。哦，有，应该蛮还不少。对，因为 ChatGPT 它的背后技术其实是用 Google 的技术，然后因为 Google 它把它变成就是一个开源 ，Google 所有几乎所有的技术全部都是开源的，然后 ChatGPT 就是 OpenAI 搭在这一波浪潮之上，用了 Google 的东西，然后创造了一个 创造了一个 ChatGPT， 然后所以那时候我们就会大家都会就会笑说，Google 为什么Google 创了一个东西，让 ChatGPT 来使用之后，反而来打自己 Google 的脸。所以之前有在这个业界有一段这样的对话。好，然后我只是要让大家知道说 ChatGPT 背后其实是 OpenAI 在做这件事情。然后 GitHub 其实我刚刚有提到，就是设计师可能不太对他可能不太了解，那他的 logo 长得蛮像外星人，其实我也不知道那是什么东西。哦，章鱼哦，蛮可爱的。我确实是不知道什么，但我觉得是它蛮可爱的啦，只是它真的有点难用。好，这就是公子，这就是 GitHub。 我看到这样我也晕倒了，我想说好吧，因为我通常是蛮懒得去看说明文件，然后我就会想要开始去用手动，对吧？对啊，有的时候，但因为我自己从小我自己就有发现，如果我自己在玩LEGO 的产品，或是组装，或是做一些就是钢弹那些模型的时候，我其实通常不想看说明书，我就会觉得想说看到上面的图，我可以自己做出来，我就不会看说明书。所以其实我有时候如果像这种复杂的东西，然后还要我看说明书，我就觉得这痛苦指数比较高。但因为我真的要使用它，把之前我们有做了一件事情，就是我们。以 WTN 的名义来做第一次的开源活动，就是开源设计的活动，然后邀请大家来怎么把自己设计的东西，然后上传到GitHub， 然后这件事情就真的蛮，我就好请教了一下自己工程师大大的朋友们，然后我发现真的蛮难用的。好，然后这是 Forsten。Forsten 其实是国际间类似 Cost Cup 的这种概念，就是一年大概也是一年举办一次，然后他们也是才召开了，也是第三年，差不多三年左右开了一个 Open Design 的特别的议程轨，然后来宣导 Open Design。 那因为国际间也才第三年，所以 Open 刚好 Cost Cup 其实也有看到这样子。那他们其实 Cost Cup 其实去年还有前年其实都有在办Open Design， 只是大家都在想说要怎么样去，就是推这种开源设计，开源设计。因为其实对于设计师来说，就会分成有版权跟无版权著作权的问题。那大部分的设计师其实是有蛮讨厌自己的作品被
别人抄袭，那更何况你还跟我说还要开源，疯了吗？对，那这是国际上比较知名的一个 open source design 的 community， 他们的成员其实也都是大家对于 open design 有热忱，然后自己去筹备组成了一个像这样子的 community 的组织。哦，今天下午最后两个外国人 AB Shake 跟 Ariel， 对，他们其实就会在最后三点到三点半的时间来讲可能是他们怎么关于 Open Design 一些内容，如果你们有兴趣可以留到最后来听他们讲，他们两个有在是 Core Member 在这个国际组织里面。对啊，他们特地飞来的，对，我本来以为他们要线上，就他们是特地飞来的，对，大家可以期待一下。 好，那这是国际版本的 CC， 大家有看过吗？有看过举手，大家应该都知道 CC， 大家应该都知道 CC 创作，那我就不再讲。那我这张图我只是想要标示说，其实 CC 版权它的授权方式有很多种，然后这边是很多不同的，每一个都是一个每一个图式都是一个领域，所以其实它可以有音乐，它可以有照片，可以有教育，然后可以有设计，也可以比如说你做了一些 research 或是一些 scientist 的东西，其实都很多，更不用说一些工具，然后甚至 video 这些东西也都是。那这是台湾版的，然后有G0V 有做了一个影片，就是大家如果有兴趣其实可以去看。然后这是从台湾的刚刚那个 CC 的那个网站里面去标示出来的。那它其实一共有四种，一二三四，又对，大块的一二三四四个标示，然后它会组成那边六个小块的东西。那如果细节要怎么用，其实大家都可以，网络上都有资讯可以查。然后这是台湾故宫，他们真的，你有看到那些图示吗？有看到吧？刚刚那些标示，故宫确实是 有一些收藏品，它是可以让人就是可以使用的，只是你要先搞清楚它的方，就是授怎么授权，你怎么使用。然后如果提到开源，其实不外乎就这张开放文化基金会啊，零时代政府啊， G0V 啊，临时政府，然后 CCOM Coast Club 跟 Macom， 当然还有其他的，但是这几个是目前台湾比较知名的。对，都是他们其实也有一些有摊位，然后应该也有议程轨，大家如果真的有兴趣也可以听他们讲。然后以设计领域来讲，因为设计领域毕竟开源设计是一个很新的东西，所以其实它的涵盖范围，你就想设计有多广，它就有多广，有多少东西可以被开源，它就有多少东西可以被开源，只要你愿意。那今天我自己主要是本身会在 UX 还有 UI 这一块来做开源的分享。然后这个东西，图库大家有用过吗？大家知道吧？知道对不对？它越来越重要了。然后它其实就是每一张图你点进去，比如说像它都有 license 的提示，就是你在使用每一张图的时候，最好都要点进去看，因为它其实里面会有一些规则。比如说他这张图他可不可以商业应用，或者是说他你要付费他才给你商业应用，或是你不付钱来。早期不是，现在是不是每一张都这样我不知道，因为我对，因为他这个网站其实你有些图他还是被还是他会要求你要付费你才可以使用，那他有付费跟没有付费其实你真的要去看他的 detail 他写的。因为像我知道台湾其实比较没有在任何时间点
比较没有在宣导，比如说版权授权的问题，我记得没有了，啊？哦，是这样吗？但好像也没有特别宣导这件事情，所以导致于其实我们在使用人家图的时候，我们不会去看，特别去看。可是你知道在，在大家应该都有听过，如果假设你知道被告的时候，通常大家都是几百万，不是台币几百万，是美金几百万，都在赔。国外蛮很注重，所以大家应该都有听过一些像台湾一些歌手什么之前很红啊，什么抄袭那种，其实都是跟这些完全都有关系。如果你今天真的要做一张图，可以，那假设你今天拿了一张图可以，但是你如果它没有任何的授权，它没有标示的话，其实最好也是不要用。那你就会说，那 Google search 出来的 image search 出来的东西到底可不可以用？如果它已经大量公开了，它真的也没有特别讲，那其实我们也不太特别会把它用在，比如说我们要 public 一些东西，就是比如说像出版商拿它的图或是怎么样，因为通常我们也不太确定，万一如果因为曾经我之前在其他地方办活动，就是有拿照片然后被告的状态，那我们的那个单位啊。所以其实你不知道他的授权方式的时候，其实最好还是不要用，就是还是去找一下这些有标示这种授权来源他怎么使用的，会比较自己比较安心。因为赔应该我是觉得不是小事啦，对我来讲。对，然后这个是刚刚这个是他自己图上你点进去 license 看的时候他有标示的地方，那这个是他自己官网上他有标示他们的 license 你可以怎么样使用。所以其实这种东西通常都要看，在用之前其实 通常都要看，因为每一个作者你想要被人家取用的方式会不一样。就像我刚刚台湾版它不是有标记了六种不同使用的方式吗？就是每一个都有代表不同的意思，所以其实它这些 detail 它不是写假，它如果真的想告它是可以告的。就是这件事情是蛮，我自己觉得是蛮严重的啦，所以大家就是可以再看一下。那你就会觉得想说，像他这种免费图库，那他到底要怎么赚钱？很好奇，对不对？可是他就跟 user 收钱，就像我们刚刚讲的，就是我们可以付费去使用他更多的一些一些图片，稀有的图片。那你就会觉得想说，那我干嘛？那如果这个东西我付钱了，那整个好像都是这个平台赚钱啊。那我干嘛还要自己贡献？不是傻子吗？但其实，商业间的玩法，这些网站的玩法是说，就是你今天是一个贡献的人，我今天有一个账号，我去贡献了，把图放上去了之后，那作为 user 的人，他付了这个钱，如果他今天进到了这个网站，他下载了你的图，然后来分润，所以你就会看到说，为什么这些图库上面有很多不同的作者，其实是这样来赚钱的，是用下载，靠下载。当然里面怎么谈要去看，如果你真的有兴趣，其实可以去看细节，不一定每一间都这样，但是这是一种方式。所以其实不是说你今天做了开源，然后你就觉得好像大家要拿我的东西，好像大家就可以免费使用，这没有一定，这没有绝对。那这个 free pick 有用过吗？大家有听过吗？应该大部分人也有。它其实也是同样的。然后它在底部的时候，它其实也有写他们这个官网上的图片，你可以怎么使用。这边其实几乎每一个人都要看，因为我自己每一个都会看，因为我不确定我会不会被怎么样，因为还是不要跟金钱过不去嘛，对不对？然后这也是它收费来源的方式。就是使用者付费的概念，那它就有标清楚 free 跟 premium 的差别。那你可以月付或是年付。那这边的话，其实也就是比如说像它有标那个皇冠的图示，就是我没有付费的话，我不能用。那它你点进去之后，它一样有一个 license 的专区，然后它一样就是你点进去，它就会跟你说这些内容，你可以用在跟你不可以用什么。然后你一样也说啊，那要怎么贡献？一样，他其实有写，就是你一样可以当贡献者去贡献。那这是 ICOM 的网站，其实国外的这些原理都大同小异，都差不多。
然后一样就是如果你没有付钱的话我就不能用它特别的 icon。 那 Material Design 其实就是大家知道是 Google 的， Google 出的，那 Google 就是佛心来免费让你们下载然后免费使用，然后它所有几乎所有套件全部都免费，它就是一整包给你，你爱怎么用怎么用。那再来就是 Google Fund 也是免费哦，自行要付钱哦。如果你要用 Havadika 这种国际大师等级的，他们其实网站上每一个网站都有标，你如果用这些付费的网站的那个付费的字型的时候，你要看清楚它只能个人使用，意思是你今天连投影出去都不能用，你如果被抓到它一样真的会罚你钱。所以有很多公司应该都不知道字型是要用买，如果你要用特别字型的话这会很危险哦。以公司来讲他们最可以告，因为拿到的钱最多。所以如果自己，如果你们是公司，如果假设是老板或是设计师，要提醒，因为这也是可以蛮大笔钱的。然后我最近其实是在跟书发部有合作，我们有在做一个开源的东西。那开源的东西目前正在进行，只能说它跟全体的我们施打疫苗相关。对，我们有在做这件事情。然后所以呢，其实我们的想法是说，就像 Open Design Open Source Design 它是一个很基础的东西，很基本很地基的扎根，然后它其实往外向外 往外推，然后它可以其实推到 UX UI， 其实其他的人只要对于比如说像我刚刚讲我在跟书发部合作有一些开源 Open Source 的 Design 一些页面上的东西或是还有 App，其实是整个台湾之后其他单位如果觉得那个适合他们其实就可以拿去用的，然后所以就是会推，然后最后其实因为可以就让它变成是 module， 然后再看就是大家可以怎么去使用它。所以其实以开源来讲，开源设计其实它也就是一个地基而已，就是你接下来要往上建造，你可以创造出什么东西来让大家使用哦。然后因为我们最近有在找，也不是找啦，就是如果你真的对 Open Source Design 有兴趣的话也可以来，就是大家加入如果有兴趣啦。好，然后这是 Messenger 哦，谢谢好，然后我要来工商，我要工商哦。然后就是刚刚工程师就是好，工程师可以那个，就是这些其实 QR code 什么这些资讯外面有那个 QR code 可以扫，大家可以去扫一下。然后我要先讲一下这是外包的案件，然后他在找 calling 的人，这是外包。然后如果你真的要看详细资讯，你可以去 Tasker 看。然后但是你如果要投就是投自己可以有兴趣的话，他有一个 Google Form， 然后外面的 QR code 可以扫。然后另外一个是 face.com， 他们在找两个软体工程师，然后他们在做的东西蛮酷的，就是你可以想象是，哎，大家有玩过 motion graphic 吗？看过 motion graphic， 就是像是类似那种 Adobe， 然后 Effector 这种，它其实蛮难用的，然后不是因为你知道当初念书的时候那也是要玩的嘛，对不对？然后就发现那个痛苦指数也是比较高的。然后但是 face.com 他们正在解决这个问题，但是呢前提是他们要先找到两个工程师。没有，他们有一波新的产品快上线了，但我不太知道时间，只是说他们现在还在争一个 front end 的一个 graphic engineer， 如果有兴趣的话。那他们其实最终有一个目的啦，然后他们，我有看过他们的头，就是我有找他们的人资还有 CEO 聊过天，然后他们开出的薪水超赞的，每一个都百万起跳。然后你看又可以 full time， 你又可以那个 remote 时间，好像随便你选。对，就是大家如果真的有兴趣，哦，然后我们有两个活动，一个是8月14号有一个 dev。就是真的是针对工程师可以来参加，一样我们是秉持着环境友善，大家要和平相处哦。
来参加，建造打造一个 DEI 的文化。然后另外一个是9月2号有一个有两个活动，早上是做 Lego Workshop， 至于详细内容我还不确定，但职场妖魔鬼怪有点像是你今天如果在职场遇到了很奇妙的事情，比如说你跟工程师，或是你跟 PM， 或者是你跟你的老板沟通有点困难，然后好像一直在鬼打墙，然后好像大家都听不太懂，或者是说就是然后大家可以来投稿一下，就是可以听大家分享的人怎么去，比如说最后怎么去这个问题怎么被解决的，就是有兴趣可以来听一下。好，应该结束了，对，好，感谢大家。